你这个米，我这个缸也就只能拔个罐儿。没有你这个缸，我这个米只能烂在地里。我这个大缸只能盛下你这一粒米。我这个大米只能放在你的大缸里。20年，弹指一挥间。20年，一点没变，你的容颜。20年，一点没变，你的身材。大米，我仿佛看到了20年前的你，你今天晚上真好看。刚，你今天真帅，仿佛看到了20年前的你。你，20年前的今天，我们两个人私定终身。今晚，我将让你度过一个浪漫的夜晚。记得20年前的那一晚，夜黑风高，我孤身一人来到了你的身旁。我骑着我的28自行车到车站去接你。我飞身坐在了你的后座上。我在前边蹬啊蹬啊蹬啊蹬，自行车原地没有动。我说，刚子，不如我们俩换一换呀。我说，中。于是我在前面蹬啊蹬啊蹬啊蹬，我在后边搂啊搂啊搂啊搂，尽量的搂。什么情况？车胎爆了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不要管它，我们两个人溜达溜达吧。你把我带到了你的小木屋。你从你的身上拿出了从家里边偷出来的户口本。我拿着户口本，连带着我150多斤，交给了你。可是你傻傻地站在那里，一句话也不说。我被你的150多斤砸懵了。我激动地拉住了你的手。我想激动地对你说，可是你什么都没有说。我又紧紧地抱住了你的胳膊。我激动地想对你说，你还是什么都没有说。于是我在你脸上亲了一口。有的时候啊，老婆高兴了，她能给你；老婆不高兴，她是啥都不给你。爸现在跟妈要点钱是真难啊！哎呀，来给我吧，给我放那。你啥时候站在我身后的？就你给我爸研究金库的时候。爸你坐，媳妇儿你坐。哎呀，媳妇儿。那个是，这不研究金库呢吗？嗯，我这公司啊是越做越大，钱越挣越多，咱们公司那几个保险柜 啊都装不下了，关不上门啊。我就想买个金库，买个金库呢，这不差5000块钱，给爸借5000块钱。啊，你咋那么能说啊？我天天看着保险柜，我不知道啊，你那保险柜啥时候装满过呀？说吧，钱哪来的？啊，这5000块钱是我借爸的。对。顺便借我的。哼，到底谁借谁的？你看东北话还听不懂了。我借爸的，不应该借爸。是你借给我爸的还是我爸借给你的？哎，不是，你这孩子怎么的，你爸借点钱这事还得你批准吗？爸，你看你要用钱的话你跟我说，我直接就给您拿了。关键是我跟顺风有约定的，他要往外边借钱他必须得告诉我。没往外借。是爸借给我的。这我借给他的钱我的。那你借钱干啥呀？买金库啊。买金库你也不信呢。爸呀，那我干啥呀借钱呢？那买金库他要不信你就说点别的，我哪知道啊。二狗子吗？不是。哎，对，二狗子吗？那个什么，二狗子超市上货，这不是那个就是没有钱了吗？
就来找顺丰借钱，赶上顺丰没有，完正好我有这5000块钱，然后我就拿的给他了，我借他。那这钱是你的呗吧？对，我的。行，妈，二驴，妈妈，二驴，妈妈，二驴。不，你这孩子这毛病得改，有点事就喊你妈，你妈好使啊。啥这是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说钱师傅，哎，咱俩就打个样。哎，你不说男子汉气概吗？啊，今天我就让你看看，你爸我也是个男子汉，看看。这钱我不借了，还你吧。峰峰，站起来，显示你的男子汉气概。不是。你让我站起来就站起来呀、啊！我现在腿有点软，我歇会儿不行啊？看你那死出呗！哎，我刚才出来的时候都听得清清楚楚的了，不就是要借二狗子钱吗？跟我说就完了呗，你至于防着我吗？有、哦、主持呢？哦，主持我这有一块儿端上来啊！你可真是行，这什么这是？来，主持。什么破玩意儿？主食啊，大葱啊！啊，我这么大一老板，企业家，我吃大葱。企业家你也不见得不吃大葱啊。我明天谈判签合同，我今天晚上吃大葱，明天到谈判桌上，哈，全倒了。我签什么合同啊？我，你今天晚上吃大葱，你明天谈判你怕啥？你不是还得刷牙呢吗？我从来不刷牙。哎呀，那行，这么着吧，来。你呀、啊，喝这碗粥，我吃大葱，行不？我不喝粥，我大企业家，我老板，我喝粥啊。你企业家你还不喝粥？我跟你说，你饿了，我就不见得你不喝粥。饿死我也不喝粥。我告诉你，赵刚子，我把话撂这儿，我今天要是喝粥，我是你儿子。行，我跟你说，顺风啊，今天家里边没主食了，只能是粥。大姐夫，我就知道你会来这手。我下班的时候啊，我给我媳妇儿都打完电话了，我媳妇儿给我从网上订的大餐，哎，要不然我敢给你打这个赌，我还是你儿子，你有儿子也没有我这么优秀的儿子呀。行，我跟你说，哎呀，一斤呢，送外卖的。哎呦我天哪，你怎么才来呀你呀、啊？你再不来我都饿死了，你这个，给我吧，给我吧，看见没有？这才是我媳妇儿给我订的大餐，多少钱呢？给你钱啊，不用亲。那个女的通过微信支付了，什么一个女的呀、啊？那女的是我老婆。哎呀，是不是你老婆我不管。老板啊，您买卖起，我们的服务宗旨就是顾客至上，精准快捷，足音。不是大姐，我看刚才最后他这是什么？是说什么？足音。我怎么走人？我怎么听着像滚？什么鬼？哎呀，看看，我媳妇儿给我订的大餐。哎呀，第一碗，大米粥。我媳妇儿太爱我了，我媳妇儿是让我饭前一碗粥先垫垫。看第二碗，小米粥。小米粥消化好啊，这是饭后一碗粥，这肯定是主食。红枣莲子粥。怎么个意思？我明白了，我媳妇儿这是让我喝个水饱啊。哎呀，不行，这饿得不行了，粥也得喝。哎，等会儿，你不能喝粥啊！我怎么不能喝？你真不能喝粥！我怎么不能喝？你刚才你不是说了吗？啊、你说你要是喝粥的话，你就是我儿子。我什么时候说过这话呀、啊？你看你这人，你说话你咋不承认呢？街坊邻居你们说的说没说？啊、是我喊的毛病吗？嗯，我喊错了吗？你说我就一共就两条腿，我都没喊明白。哎呀，我这太挫败了，还真白使，瑜伽白练了。赖我，挫败。哎呀，大美，你我都说了赖我还不行吗？还在这说赖我。哎呀，赖我就赖我，咋的？大美，那啥？你看，啥呀？这是啥？那啥呀？这是你的奖品。第四名还有奖品呢？是这样，刚才组委会通知我了，说第一名违规了，咱们第四名晋为第三名。
对，那用啥违规的呢？不要在意那些细节。来，大美，拿着，这是你的奖品。嗯，我不要。你看你咋还不要呢？我不得假装客气一下啊。明白，这得三串。大美，拿着。不要。大美，拿着。不要。金大美同志。好的。拿着奖品，回屋美去吧。好的，刚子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你看，街坊邻居们看见没？尽在掌控中。嗯。大哥，哎，你怎么啊？怎么的？太好了，护肤品拿来。不是你护肤品，你不是不要了吗？我现在又要了。你要你要不行，你要你要我都给大。大谁呀？我都给你给你嫂子大米粒了。那你跟嫂子说一声，你就拿回来说我用。刚子哥可大的事儿了，关乎到我的人生大事儿。不跟你说了啊，就给你五分钟时间，赶紧的。好像有点失控了。大美。刚子。那个有点事儿跟你商量一下。啊，你说。这个情况有点变化。啊。刚才组委会打电话通知我了。啊。说是经过复议，第一名没有违规。咱们还是第四名。没违规。是。不，他怎么能没违规呢？不要在意这些细节，现在就是奖品得给人家第一名退回去。不给，大美，你不给，你不给不行啊！你不给啊！你不给第一名跟你要，我多尴尬，你多尴尬，咱俩多尴尬。快点，没时间了，大美。我跟你说，赵刚子，你以后没事不要敲我们。看见没，街坊邻居们，尽在掌控中。慢点儿。咋这么快呢？不要在意这些细节，拿着。好嘞，我走了啊。等会儿。行了，拿去吧。不是你不要了？拿去吧。